端午节顶尖对决，南部粽，北部粽，今日你想吃哪一粽？别傻了，我不是要你们演这一出。说到端午节，你会想到什么？划龙舟，还有呢？带香包，还有呢？吃粽子，还有呢？还有吗？还有吗？还有吗？真相往往只有一个。还有你们忘记带走的业障。啊？哦，对了，这不是垃圾，这只是放错地方的一个资源。没错，交给海神化学性热裂解，混合塑胶直接打回原形，变成全循环再生原料。这个端午放过你的业障，关关注海神全球，让塑胶重新开始。